大家好，我是小雨，欢迎来到缤纷娱乐秀，很高兴能够在这里和大家见面。我们会每天准时给各位带来最新的娱乐资讯。缤纷娱乐现在开秀。作为生女的一员，最近真的感觉到好幸福啊，因为关于周深的好消息也是一个接一个。在刚刚结束的 TMEA 盛典之上，周深得到了年度最佳内地男歌手的荣誉，凭实力拿下了最佳。这份沉甸甸的奖项也是对过往的最好的褒奖，也是对不断进步的他最好的动力。进入到2021年，深深仿佛加快了出歌的速度，让生女们节奏直接有点跟不上呀。先是为电视剧演唱了主题曲《天涯尽处》，接着电视剧主题曲《归处》和网易游戏三周年纪念曲《我江湖》紧跟而来。这些歌曲还没有学会呢，周深又一首新歌又来了，那就是歌曲《忘了》。临近年底了，这首歌也是特别的应景，因为这首歌里边有对于家无尽的思念，唱这首歌的人呢、真的是想要哭了，就像是歌词当中所写到的，手中线绕啊绕，绕啊绕，绕几千日夜才望向归途，家是既让你高飞又用一根线牵扯的风筝轴，漂泊在外的游子，奔波在外，无论飞得有多高，飞得有多远，家是永远的牵挂，真的是一首好温暖的歌。快过年了，想家就和家人多多打打电话吧，多打打视频。尤其是今年依旧肆虐的疫情，让更多人没有办法而不能回家团圆。希望过年不能回家的生米们，在异乡也能感受到不一样的年味和温暖。温暖的人，温暖的心，温暖的声音。感谢周深又带来了一首好听的歌曲，感谢周深让异乡人的心灵得到慰藉，愿所有的思念都被听见。周深就是有这种力量，即使在黑暗当中听到了他的歌声，都会让人感觉到仿佛有一道光突然亮了起来，照亮你内心的阴霾。2021，我们都要好好的，为了自己，更为了远方思念的爸妈。愿每一个人都能够心有所愿，梦想成真。这首歌是支付宝集五福的主题曲，开始准备集一份幸运吧。周深新歌《忘》上线了，让不能回家的生米一想感受家的温暖。对于高产的周深带来这首新歌《忘》，有没有触动到你柔软的内心呢？欢迎分享你感动的故事，评论区留言哦。吃瓜不停，娱乐不断，感谢大家关注缤纷娱乐秀。如果你喜欢频道的话，请给出您宝贵的赞，并且记得订阅我们，同时不要忘记了点亮订阅右边的小铃铛，这样就可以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的频道内容啦。我们下期节目再见吧，拜拜。